师、诸位同学，请坐。啊，请坐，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地狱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请看《大经可注》第677页第一行，舍利者，如来证得实相之智，了达一切，无能坏，无能胜，故名为力。下面有详见46品舍利注，我们在参考资料里面啊，参考资料841页啊，参考资料841页最后第三行，它有上跟下段啊，下段呢这个倒数第三行啊，舍利啊，这个就是注解的注解括注第677页。第一行我们对得起来啊，那么这是如来证得了实相之智。我们今天所看到的宇宙现象是假象啊，不是真相。正如同啊，《金刚经》上所说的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，不可得。我们看的是这个相。啊，佛呢？佛看的是真相，真实相。啊。实相就是真实相，见到真实相是智慧，见到假相呢，这叫识，我们认识啊，是实相，不是智慧。金刚经上又给我们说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，一切有为法，有为就是有生有灭，如梦幻泡影啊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这个露水跟闪电存在的时间很短
啊，太阳出来了就没有了，就不见了。啊，这个世间六道轮回乃至于十法界通通是这个性质。啊，不是真的，是幻象。那么佛在经上常说啊，说明事实真相。难得近代的量子力学家他们发现了啊，我们听到他们的研究报告啊，我看的是德国的一个科学家普朗克他的报告。这个人一生研究物质到底是什么啊，很难得，这个秘密是宇宙的奥秘被他揭穿了啊，物质是假象，不是真相。真的说根本没有物质存在，整个宇宙物质是假的。那物质是什么呢？物质是从念头产生出来的幻象啊，这个幻象在高频率波动之下出生的啊，这个频率多高，弥勒菩萨在这个经里面告诉我们，这一弹指啊，一弹指时间很短，一弹指有32亿8000年，100个千是10万，这是单位，32亿乘10万啊，得出来这个数字是320兆，这些弹指一秒钟我们弹多少次，有人告诉我可以弹7次，我相信啊，年轻体力身体强壮他弹得快啊，一秒钟弹7次可以，那320兆乘7一秒钟得出的数字是2240兆一秒钟，一秒钟生灭2240兆次，在哪里？就在我们眼前，所有物质现象都是在这个频率之下发生的啊！所以佛在《楞伽经》上告诉我们，他诸法实相，一切法的真相，物质现象啊，也包括精神现象，是相思相续，不是真的啊！真的是什么？两个现象完全相同，那就是相似，没有一个相同啊，就是一秒钟2240兆次的生灭，没有两个生灭是相同的，所以告诉我们叫相似相续啊。真相是什么呢？真相是自性显亮，这个东西从哪来的？是自心，自己的真心，也就是大乘经上讲的自信啊。慧能大师说，何其自信能生万法，就说这个意思。万法是自性鲜亮不断之物，它真的没有，但是它不断啊，一个前念灭后念生，一个接着一个，
这才是事实真相。啊，如来真的了，如来是佛家最高的果位，达到究竟圆满的果位，跟他接近的三四个果位，大乘经上说的八地、九地、十地、等觉，这四个位置也能证得实相之智。啊，到八地菩萨你就见到了。佛说这些话，三千年前说的，科学家现在才证实。证实之后一看，佛经三千年前就说出来了。啊，所以没有不佩服。啊，他们想，佛用什么方法？那个时候没有科学，没有仪器，佛怎么知道？而且知道这么清楚，这么明白，比他们了解的还清楚。啊，就想到佛一定有一种方法。啊，我们学佛的同学都知道，禅定啊，定中的境界，时间空间没有了。时间空间是我们妄想、分别执着里面产生的，实际上没有。啊，所以他们在定中，没有时间，就没有先后。啊，三千年前，三千年的现在，三千年的未来，都在面前。啊，你都看到。啊，空间没有了，距离没有，这个距离没有。时间没有了，先后没有了，你才能看到真相。啊，时间空间是个抽象的概念，根本就没有事实。啊，这是佛在经上说的。所以我们看到科学的发展，我们有理由相信再过二三十年，啊，这个最近一百年科学进步很快。八十年前发现的原子，那个时候以为原子是物质里头最小的。啊，你看这八十年当中，原子被打破、被分裂，看出来。它是由电子、中子、原子核组成的，它不是一个单纯的物质现象啊，它已经通过组合了，所以原子有很多种。那么科学家再把原子打破，把电子打破，中子打破，原子核打破，发现基本粒子，这个东西还可以打破，再打破就变成叫夸克，更小的。最近这二三十年，夸克被打破，发现了微中子，再把微中子打破了，就没有了，物质现象没有了。啊，那么佛在经上说，物质现象最小的，
佛经上叫极微色，没比这更小的。这个东西一分开的话就没有了。科学家找到这里，叫它做微中子。微中子打破，物质现象不见。发现是什么？发现是念头波动的现象。这才恍然大悟。物质从哪来的？物质从念头来的。啊，那么这个现象，佛在经上说了，这个像现象，物质现象从哪来的？相由心生，心就是念头。又说，一切法从心想生。六道轮回是我们心里动的念头，你的善念就变成天堂，你的恶念就变成地狱。啊，天堂地狱有没有？没有，假的，是从念头变的。你有善念就变成善境界，有恶念就变成恶境界，这么一回事情，没有一样是真的。啊，真的是什么？真的是常寂光。宇宙万法的真相是一片光明，这一片光明里面没有物质，没有念头，也没有所谓自然现象，什么都没有。啊，常寂光在哪里？无处不在，无时不在。它包着我们，我们没有发现到它。啊，我们跟同学在一起学习，我们用电视，电视主要的是屏幕。我常常用这做比喻，常寂光好比是屏幕。啊，一切万法好比是频道。你把屏幕打开，一片光明，什么也没有，那叫常寂光。你按上频道，它就出来了，万法就出来了，能生万法。哎，这个很像，很相似。从这上我们会得到一个概念。啊，物质现象是念头生的，念头现象是从波动产生的。啊，波动现象从哪来的？是一念不觉。大乘经上常说，佛常说，一念不觉而有无明，这个无明就是妄心，就是阿赖耶。啊，一念不觉能生万法，是诸佛如来的十宝庄严土。佛法也称作它叫一真法界，那就是它是真的，只有它是真的。为什么？它不变，它不是生灭法。现象不能说它有，不现象不能说它无。有缘真现象，没有缘相就不见了。啊，这个不叫生灭，这叫隐现。缘没有了，它隐了，像隐藏起来，它不见了。缘出现的时候，它就现起现法。啊，它就现。啊，不像我们这个世间的现象，无论是物质现象、精神现象，通通都是生灭法，就是前念灭了，后念就生了，一个接一个，频率多高？记住，一秒钟2240兆单位是兆。那么我们今天看电视的屏幕，电视一秒钟
生灭多少次？啊，跟诸位说100次。我们今天彩色电视，它的频率是1秒钟100次，我们看不见。啊，年岁大一点的人，也许看见过去半个世纪以前，啊，我们看过电影，啊，那个时候的电影是根据动画造成的，啊，那么这个电影的底片就是动画，这就是动画，啊，在放映机里面，镜头打开放一张，照到荧幕上，再关起来。又换第二张，啊，这个动作快了，看起来好像是真的。他一秒钟放多少次呢？给诸位说，24次，也就是说，那个时候的电影我们所看到的是1秒钟24次的生命。现在我们看的电视是1秒钟100次的生命。24次就迷惑了，100次就把它当真了，不知道它是假的。佛经上常讲的实相，就是真相。啊，什么人能看到真相？佛与大菩萨。大菩萨大到什么程度？8地以上。啊，菩萨有51个阶级。最上面的是，啊，8地、9地、10地等觉。最上面的是。他们看到真相啊，他们有能力1秒钟2400兆的生命，他能看得清楚。靠什么？定功啊，甚深的禅定，这里就看到啊，科学家看到是用仪器啊，在仪器里面看到的。那么这种智慧，这十种力他看到的。你看下面说，了达一切，一切法，宇宙之间一切法，无能坏，没有能够把它破坏的。为什么？我们能有什么力量去破坏2240兆分之1秒？你能破坏吗？你想都想不到，你起个动念头，不知道多少生命过去了。啊，动一个念头不止啊，不止2240兆啊，所以没有办法破坏它，也没有能够方法能胜得它，它根本不存在啊，就这个道理。它要是真的，你就可以破坏它，你就可以胜，它不是真的啊，所以一切法。无能坏，无能胜，这叫力。
啊，宇宙之间有十种这样的力，这十种力佛真的了，换一句话说是八地以上就都真的了，啊，八地是刚刚真的，到如来是圆满真的，通常我们叫断无明，无明烦恼最微细的初住菩萨就真的啊，菩萨五十一个阶级，第十一个从下面往上面，第十一个是初住菩萨，前面是实性啊，实性没真的，初住真的就是我们常说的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初住就做到了。所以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的，往上都真的。啊，它上面还有是心、是回向、是地。啊，是住、是行、是回向、是地。这三十个位置，上面再加十地，就四十个位置，都叫大彻大悟、明心见性啊，通通都是的。可是他们的智慧不一样，越往上面去，智慧越高，跟佛越接近啊，越往下面。他的智慧比不到上面，但是六道轮回里头，十法界里面没有人能跟他相比啊，他超越十法界了。学佛学什么？终极的目标就是证得实相之智，这就是圆满成佛了。圆满的十分这个实相的智慧啊，实相是真相，从哪里来的？佛告诉我们，自性本有的，不是从外来的。大乘教常说非常难懂，有些人学一辈子也没搞清楚啊，佛说的是真话，绝没有一句话欺骗众生。实相无相啊，又说实相无不相，实相无相是因，隐藏的隐，实相无不相是显，显示出来啊，真相有隐显两面，全都知道啊，这个合起来成为力，就是能力，诸佛如来的能力就是我们自性本能，我们自性真心本有的能力，佛证得现前的，我们迷了，根本就不知道有啊。六祖慧能大师为我们透了一些消息，这个消息非常珍贵啊，就是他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向五祖忍和尚的报告
啊，他的报告很简单，只有五句，但是把这个实相之智说出来了。第一句话他说，何其自信，本此清净。啊，自心就是真心，真心本来是清净的，我们的心是染污啊。被妄想分别执着染污了。啊，认为这个身是自己。啊，自己怎么样呢？自己傲慢。自信里面贪嗔痴慢疑啊，对着外面的境界财色名食睡，贪嗔痴慢疑就起现行啊，就造业啊，不知道啊自己的真心是清净的，一尘不染，清净的没有贪嗔痴慢疑，内没有，外面的没有财色名食睡，那是假的，看穿了。啊，在这个境界里能做到如如不动，这是功夫啊。啊，第二句是，何其自信，本不生灭。何其用现在话说，没想到啊，没想到自信啊，本来不生不灭啊，这在佛法叫法身，每个人都有法身，我们的法身跟佛的法身是相同的，只有一法身，法身是相同的，法身是什么？法身在净土法门里面讲叫常寂光啊，常就是不生不灭，生灭叫无常啊，常是不生不灭，寂就是清净不染啊，光是光明，遍照照到哪里？整个宇宙啊，大光明藏。这个光明里头没有物质现象，也没有精神现象，波动现象都没有啊，也没有业相，所以一念迷惑迷觉都没有，它什么都没有，它是宇宙万物的本体啊，哲学里头讲本体，一切法都是从它生出来的啊，他怎么能生？因为他本自具足。第三句说，本自具足。啊，自性里面本来有无量智慧，本来有无量德能，这个实力就是德能里面的一类，无量无边。啊，有无量无边的福报。佛家有一句话常说，心外无法了，法外无心了。真的是心外无法了，你向心外求啊，很累，很辛苦啊。你见了心的时候，他一切现前。啊，相好光明现前。相好是福报。好到什么程度？净宗经典里面告诉我们，你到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是什么样子？你这个人是什么样子？身有八万四千相，你看看，好像啊，咱们算命看相说贵相啊，
贵相有多少？84000呢、啊？圆满的贵相啊！啊，每一个相又有84000随行好，每一个随行好又有84000光明，每一道光明都遍照虚空法界。我们要怎样才能把它找回来？往生到极乐世界就找回来了。啊，不是我们有能力把它找回来，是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我们，帮助我们找回来了。啊，找回来了，我们跟佛一样，智慧一样，能力一样，德行一样，相好一样，跟阿弥陀佛完全相同啊。那可能吗？可能。为什么可能？因为你本自具足。假如自性不是本自具足，那就讲不通了。啊，本自具足，所以佛才能加持，佛才能帮助我们找回来。我们迷失了，他帮助我们。一切法门，唯独这一个法门，不靠自己，靠阿弥陀佛。除这个法门之外，通通都要靠自己。要靠自己，要修到极乐世界那个样子。那多长时间？啊，修到极乐世界样子，一般菩萨要修到大彻大悟、明心见性，也就是圆教初住、别教初地，要到这个等级才行。这个等级要修多长的时间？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要无量劫。不是年月日，无量劫才能修成，很辛苦，时间太长了。啊，阿弥陀佛开的是特别法门，这个法门是难行之法，一切诸佛都说难行。啊，信了，这人就有福报了。为什么他真一修学他就真去了？那在几十年的时间，十几年的时间，他就成功了。啊，不要那么长的时间。那么我们人到这世间来，把这个宇宙人生真相搞清楚、搞明白了，然后问我们第一桩大事是什么？没有比这事情更大了。这第一桩大事就是我们要移民到极乐世界去。在现在讲移民呢，佛家叫往生，往生就是移民。我们到极乐世界去，跟阿弥陀佛住在一起，他有办法帮助我们提升，而这个提升是大幅度的提升。啊，不是一个小一个阶级一个阶级提升，啊，它是大提升。啊，那么这讲力，啊，这个地方给我们讲了十种。第一种，知是处非处之理。是处非处之理，为如来于一切因缘果报深思难知。神
是审查、审判，实是真实，他真的知道，他不是假的。啊，一切法都是从因缘生的，有因有缘，有果有报，六道轮回全有，十法界全有，谁能知道？佛知道。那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，那是圆教初住，他知道，知道一个大概，详细还不行，详细要找老资格的啊，因为在这个阶级里头，这个等级里头，还有41个等级啊，十报图是一个等级，这一个等级里面还有41个等级，那像初住、十住啊，都很低啊，能知道一个大概，不详细，详细知道，像佛一样那么样的详细，要到八地，也就是41个境界里最上面的4个，知道跟佛知道的差不多，啊，非常接近。下面举个例子，如做善业，你的心善，你的言善，你的行为善，就知道定得乐报，这叫做知事处啊，知道这个，凡是这三种善，他必定得好果报。世间人也有这个常识啊，我们在历史里面看到孔老夫子，他的外公就他妈妈的爸爸，把他这个女儿嫁到孔家，年龄相差很大，那他妈妈年岁很小，他爸爸的大概有30-40岁了啊，为什么要嫁给他？这个老先生厉害啊，知是处非处之理，他有这个能力。他看到孔家5代都是善人啊，从孔子上去5代啊，父亲、祖父母、曾祖父母、高祖父母。啊，5代极善的，这个家虽然是个平民、普通家庭，家里后代一定出人才，把他女儿嫁给他，果然生孔子。孔子虽然没做到大官，大圣人了。比做帝王还要高啊，做帝王后人知道的人不多啊，孔子谁不知道，不但中国人知道，外国人也知道啊，你他外公都厉害啊，所以学佛人要有这个眼光啊，啊，观察一个人，他的前途清楚，可是今天你跟过去的社会不一样，过去的社会教育普遍，都受过伦理道德因果教育，所以
你要是说他，批评他，啊，帮助他改正，他感激，一家人都感谢。现在不行，现在没人相信着。你说这些话迷信，两个字就把你送走了，没人相信。啊，是现在人敢作恶，他认为没有国报，国报在他面前他也没看到，看不出啊。他的心智智慧被欲望傲慢贪嗔痴迷惑了啊，真的愚痴到极处啊，还自以为聪明，啊，这个我们要知道啊。翻过来呢，若作我业，得受乐报，无有是处。没有道理，干的是坏事，他怎么会得好报？啊，如是种种啊，戒之戒习变之，着重在这个变字，便是普遍。知道前因后果，这叫知是处非处之理。非处是作恶的恶报，是处是修善的善报。这个摆在第一了啊，所以我们要知道自己，我们的前途是善是恶，问问自己的心就知道了，不要问别的啊，问别的有人会骗你，你要回过头来反省你的心善言善行善，你的前途决定有好报。纵然国报现在没有现前，将来一定现前。啊，现在为什么不现前？我都行善，还受的恶报。过去世造的业多，恶业多。啊，这也是已经消掉很多了，还在消，还没消干净。等消干净了，你的善报啊，它就现前了。啊，你可别着急。啊，如果心情不善，现在享受的福报，自己一定要知道，这个福报是过去生中修的，修的大福报，现在还没享完。啊，造的一些恶报，等福报享完了，恶报就现前。必然的道理，没有例外的，古今中外没有一个能够逃出，这个是大自然的规则，这叫道。啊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时不报，时辰未到。第二种，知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业报之理。啊，他有这个难题，就说如来于一切众生，过去、未来、现在三世的业缘果报，生出皆悉变知。前面是给我们讲道理，
这个道理是真理，永远不会改变。这是给我们讲四相，过去造的业，现在造的业，未来造的业。啊，孔夫子的太公外公，他就有能力知道孔家过去五代，不是三代，五代，过去五代积善之家，易经上必有余庆的第五代的难能没有国报吗？肯定有国报啊！啊，所以就相中这个女婿，把女儿嫁给他，啊，生孔子。这就是因果通三世。啊，家里祖先五代了。啊，那我们要想一想，我们今天所受的，我们父母看到了，祖父母有看到，有听说到的，曾祖父母就不知道了，高祖父母更不知道。啊，我们的父母从事什么行业？他处事待人有没有道德？啊，有没有欺骗人？有没有帮助人？啊，如果人没有欺骗人，都是帮助人的好事啊。成人之美，不成人之恶，后头有好报啊。啊，如果反过来的话，那就是恶报。不学佛不知道，学佛现在学佛，不通经教啊，只把金蝉佛寺当作佛教啊，做错事情了，去拜忏，去拜佛，做法会去消灾，认为自己就消掉了。没有这个道理啊。啊，真正要学宗教，一定要在经典上下手，在经典上下功夫啊，那才行啊。啊，不是在经典上下功夫，你做不到啊。啊，还得有好老师指导。那现在的难处，真正修行的道场很少，好的老师更少。啊，要有缘分，自己的心要善，求感应。啊，会意外的遇到好的环境，遇到好的老师，啊，真正发心求道，求佛菩萨帮助，这是真的，也真有效果，不是假的。今天要依照古圣先贤教给我们的方法
一门深入，常识寻修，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。啊，刘素云居士，大家也都认识他，他就是一部经，无量寿经。啊，学了多少年呢？20年了，没有改变的，一门深入。啊，这部经念了多少遍？他每一天读经10个小时，诸位要记住，20年没中断。无量寿经从头到尾，像他那样天天念的人，念了20年，念一遍，我相信不会超过半个小时，熟透了。啊，念了20年，没中断过。除念佛之外，就念经之外，就念阿弥陀佛。我听说有人请他讲经，讲地藏经还有讲什么经，他都能讲。这就是说，一经通，一切经全贯通了，没有障碍了。啊，这个人做人很低调，没有把名利放在心上。啊，性格有一点像海鲜老和尚，什么人都好，什么事都好。真诚待人。啊，一生没有欺骗过人。非常难得了。稀有难逢。啊，那我们知道这个人必定往生。啊，他往生的品位比一般人家高了。啊，他有修学的功夫，积善累德。啊，好因有好报啊！啊，造作的恶业，造恶还想大福报，那是过去生中修的福大，命里福报大。啊，纵然造恶，他的福报过去修。超过他这一生所造的恶业，那么这一生造恶，福报慢慢消啊，消完了就没有了，啊，来生就很苦了，啊，福业消尽，恶业增长的，啊，来生就不如意。因果通三世，我们不能只顾眼前，后世比眼前更重要。眼前的时间很短促，活100岁的人少啊！啊，可是来生问题很大。人生来生的人的人生不容易。啊，修的很大的福报，来生就是人天福报。出不了的六道轮回，还在人天，
如果我们的业力恶的比善的多，来生就到三恶道去了，这个很可怕。恶道进去容易，出来太难了，非常不容易，这个不是开玩笑的啊。我们认识的朋友当中有不少到恶道去了啊。怎么知道？这算什么？他学佛，他念佛啊，而且还学佛学得不错，在佛门真做了不少好事，他堕地狱了啊。所以他有机会来附体，来托梦，把他的状况告诉我们，要求我们超度他。那我们从这些信息当中也知道，这个回向超度真有效。啊，有个朋友堕地狱了，啊，告诉我，他过世了，我们每一次讲经都给他回向，念佛也给他回向。他说他得到好处，在地狱里面受的苦比别人要少一点，但是还是不能离开地狱。啊，他造的业重啊，这个重业是障碍佛法，破坏别人，学佛，把好心的人、学佛的人引到邪路，这叫断人法身慧命，这个最重。那佛法里说，杀人生命最不很重，断人慧命。这个最重啊！为什么呢？得人生容易啊，得人生闻佛法机会不多，所以不能断人法身慧命啊！障碍别人修学正法啊，要负责任。这个责任说老实话，负不起。啊，那换句话，回头来看，帮助别人学习正法，把正法介绍给别人，劝他，这个功德大。啊，这是什么？救人发生慧命，这个福就大了。这必须要知道。第三种，知诸禅解脱三昧之理。梵语三昧，这是音译的，华严真定，就是我们一般讲的禅定。啊，三昧就是禅定。这知道这些。禅定，修学禅定，功夫前身啊，知道这些禅定所起的作用，有这种智慧，佛法八万四千法门，就是。八万四千种不同的方法，不同的门道，但是修行呢是一桩事情，
通通修得禅定。我们念佛，念佛人说不修禅定，这是错误的。念佛就是修禅定，我们是用念阿弥陀佛名号的方法修禅定。大集经上有证据，这不是随便说的。啊，念佛即是甚深微妙禅呐、啊。禅定就解脱了。啊，解是解开。烦恼习气好比是打了个结子了，你现在你把它解开了，它畅通无阻，脱是脱离，脱离六道轮回，脱离十法界，脱离生死，是说的这个啊，三昧智理，这一种禅定的智理，定生智慧啊，智慧有能力帮助你解决问题。啊，那么今天这个世界人心坏了，社会乱了，啊，地球灾难多了，怎么办？许许多多人都关心啊，但是呢，找不到方法。方法就在眼前，为什么找不到？不认识，没看出来，这方法管用。啊，这个方法被汤恩比找到了，而且说得很清楚很明白。我们看到很清楚很明白，还有很多人看不懂。啊，他说的什么方法？孔孟学术，大乘佛法，真的吗？真的。孔孟学术跟大乘佛法是什么？是教学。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，30岁开悟。开悟之后就教学，教了49年，79岁过世的。啊，释迦教学49年，他好像有体系教的，就像现在办学校一样。啊，先教小学，奠定基础。啊，小学12年，所讲的经叫《阿含经》。啊，讲了12年，阿含讲什么？讲伦理。讲道德，讲孝亲尊师，跟中国孔老夫子所说的非常相似。啊，他们着重伦理教育。五伦、五常、四维、八德，
孔孟教育的核心就是这四库啊，佛法里面三规五戒十善六合六度普贤十愿，这是佛陀教育的根本。啊，一开端就讲这些，这些东西人学会了，人就都是好人。啊，父子有亲，夫妇有别，君臣有义，长幼有序，朋友有信，这是人与人的关系。啊，这是道，这不是德，自然的，不是哪个人创造，哪个人发明的。啊，遵守大自然的法则，不违背，这就是德。啊，德。根，德的根只有五个字，仁义礼智信。啊，仁从哪来？从父子有亲来的，父子的亲爱。啊，如何把自己父母的亲爱，啊，对父母的亲爱，能够对一切众生，这叫人。啊，把对父母这个爱发扬光大，仁爱，人是二人，想到自己，你想到别人。第二个是义，义是从君臣有义，这里面出来的。啊，君臣延伸到外面，延伸到外面就是领导与被领导。啊，领导的人对于被领导的爱护啊，亲爱啊，被领导对领导感恩效忠啊，这就是义啊。啊，夫妇有别，现在没有了。啊，古时候对于这一条非常重视啊。能不能齐家治国平天下，完全靠这一条。过人尽过人的义务，这是上天所安的，并不是人家给你的。那就是女主内，男主外。啊，现在学外国人，夫妻两个都在社会上做工，下一代完了。啊，那么在中国古社会教育，最重视的就是下一代。这一代没什么成就没关系，下一代较好，儿孙出人头地。谁教？妈妈教啊。现在人怎么样？男女结婚不要下一代啊，堕胎那是杀他，不堕胎生下来也不教他，请个佣人回来教他。父子之亲没有了啊，所以小孩难教，都不听你的，他没有看到你尽孝，你怎么可能要求他尽孝？那就家就完了，家完了社会就完了，
社会完了，国家就完了，这国家完了，世界就完了，这问题多严重。什么能救？五伦五常能救。啊，尧舜那个年代，尧跟舜都是圣人。啊，他们被人拥护成为天子。啊，第一桩大事情就是教学，要把人教好。啊，当时有个教育家，很会教人，其把他请来，就负责这个国家的教育。啊，他也不负辜负期望，就是用五郎五伦五常，把人全教好了。啊，身修家齐，国治天下平，效果就达到了。那么今天需要什么？真的就需要这个教育。可是有很多人说，这个教育是封建时代的，应该被淘汰。不相信有圣人，不相信有真理，啊，有永恒不变的东西，是先难。必须现在要做出榜样来，人家看到才相信啊。我们过去2005年11月，在汤池小镇做了个实验，做了3年。啊，到2008年年底我们就结束了。啊，如果不做出来，我们自己没有信心，别人也提出了怀疑，我们的答复是模棱两可。为什么没信心啊？做出来之后，我们的言语就坚定了，一点都不怀疑。啊，那个时候我们是做给联合国看的。啊，我在联合国和平会议里头很多次做报告。啊，告诉大家教育重要。会后这些会友们告诉我，法师你讲得很好，这是理想啊，做不到啊。那就完了，不要说了。我想了很长久的时间，不做出来不相信。我们要搞一个实验点来做实验，汤池做成功，而且想象不到的成功。我们本来以为中国把伦理道德丢掉了150年了，至少150年，啊，一般讲200年。现在把它恢复起来，至少也得2-3年才能看到效果。啊，没有想到，三个月效果出来，我们都吓到了，连老师们也都吓到了，这怎么回事？我跟老师说，我们千万不要鞠躬，我们没有这个德行，没有这个智慧，没有这个能力，怎么叫好的？祖宗保佑的，三宝加持的，人民的合作，啊，政府领导对我们信任，才做出来啊。我们要感这些恩呢。
啊，感祖宗的恩，感佛菩萨的恩，感地方人民的恩，我们说了肯听话啊，感领导的恩啊，千万不要自己有能力，不可以这样想法，那我们将来就全盘失败了啊！我说的是真话，不是假话啊！这三个月时间不长，影响力很大，影响了全国，影响了全世界啊！那么现在我们看到社会，整个地球的社会，人心一年不如一年啊，今年不如去年，去年不如前年，那明年又不如今年，怎么办？啊，赶快把它找回来。啊，凭什么来叫人？我们找到了。找到唐太宗他所编的群书之要，大唐盛世就靠这部书，我们找到了，大量流通，但这些古文呢、啊、现在人不会念啊，那怎么办呢？就想到办学，办个汉学院，目的是什么呢？目的是培养几十个，我不想多，顶多五十个，培养五十个老师，有能力读文言文的，有能力把《群书之要》这部书讲清楚，讲明白，再把它翻成白话文，用这个白话文翻成外国文字，向全世界流通，让全世界的人都学《群书之要》，能不能做到？难，我相信难。我做了这个3年的实验，我把这些书现在所翻出来的啊，有中文的白话文，有英语翻译的，有法国语翻译的，有德语翻译的，有西班牙语翻译的，现在好像有俄罗斯语翻译，日本语翻译的啊，我们将这些文字带到联合国送给驻联合国各国的大使代表，我认识的很多，送给他们，没有一个不称赞，没有一个不欢喜，没有一个反对的啊！这个实验就是说什么，全世界不分国家不分族群都能够接受，那这就行得通了啊，是迫切需要的，就需要找个20-30个对于汉学有根底的人，这根底是文字学，首先要认识汉字，就是中国的文字学啊。这一门功课我是用1年到3年来培养啊，根基好的1年可以学成，次一点的大概要3年啊。3年呢，专攻文字学，说文解字，训诂、神韵，这3门东西都属于文字学。
从这里扎根，这是学术的根。另外还有个道德的根，有学术没有道德不行。道德我们要找菩萨，那个人是个菩萨，菩萨有发心就是啊，不要名闻利养，我们能吃饱，能穿暖，能有房子遮避风雨，有地方学习，有地方教学，我们就满足了。我们愿意一生干这个事情，要发这个心啊！所以我就打算盖一栋大楼，我们这一生就在这一个栋大楼里的活动，学习在这个地方，教学在这个地方啊，编辑课本在这个地方啊，一生干这种事情，找传统文化的大根大本啊，这是别人不愿意干的，我们来干啊，别人做不到的，我们想方设法把它做到，把它做圆满。我们求祖宗保佑，我们求众神护持，啊，是难，但是这个难可以克服。啊，我们在最近三年，今年、去年、前年，我参加联合国的和平会议，我就把这个册子带到联合国去借阅，成功了。啊，还有一些国家领导人看到之后非常欢喜，啊，可以治国。啊，他心目当中所需求的东西，我们替他找到。唐太宗编的只是一半，就是《四库全书》的上半部，从三皇五帝到晋朝，隋唐元明清，这个没有啊。所以我们再想呢，把续篇，就是隋唐元明清这些典籍里头，好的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这些文字抄下来，编一个续篇。那这一部东西就是四库全书的精华，啊，中国读书人必读，四库分量太大了，精华的精华，帮助世界，真正是张子所说的为往生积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，我们就干这个事情啊，牺牲生命也在所不惜，我们要把这个事情干好佛法对我们有帮助啊，时时刻刻在提醒我们啊，禅定啊，也就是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，读书千遍其义自见，这种智力。第四个，知诸根深劣之力，为如来与诸众生，众生的根性不一样啊，有很殊胜的，有很差的，有大根性，有小根性的，啊，这众生根性不一样啊，
啊，所以他得的果不相同，大根性的果报殊胜，小根性的果报差一点，像释迦牟尼佛一样。你看，大根性的人，他帮助他成佛、成菩萨；小根性的人，帮助他升天，帮助他证阿罗汉果。啊，佛的教学分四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，刚才说了，十二年办小学；第二个阶段，八年办中学。啊，中学是小学的提升，准备进大学。这八年讲方等。啊，你看，这都是基础，基础用二十年。成佛不容易 啊，没有二十年的根底怎么能成佛啊？在我们同学当中，我看到的就是刘素云，刘素云这个二十年这根扎下去了啊，这个人决定往生，而且往生的品位，我想象当中决定是十宝庄严土啊，他不是同居土，不是有余土，他在十宝土啊。这个人真干，他的秉性就讲根性了，他这个人是跟海鲜老和尚一样真诚老实听话，有这三个条件就行，这个根殊胜，将来有大成就啊。那么释迦牟尼佛学生的根扎下去，是再提升就大学了，大学是般若智慧，帮助大家开智慧，二十二年，四十九年教学，讲般若经，差不多占一半的时间，二十二年，这是他主要讲的。佛法是智慧的教育，啊，般若是智慧，这个智慧是从禅定当中开发出来的，啊，不是老师讲的。不是啊，最后八年是研究所，帮助这些菩萨成佛啊，都能够提升到摄住、摄行、摄回向啊，最优秀的提升到十宝图。你看释迦牟尼佛一生教育家了，一生是教学啊，这些金山法师法会啊，根本就没有啊！啊，这是后来祖师大德们搞出来的。啊，原先搞出来是超度帮助亡人，是这个意思。啊，是附带的，不是主修的。哪些人来找和尚给他办事？大概都是帝王啊，高官。大富大贵的人家，普通人家不会 啊，现在变成平民化了啊，变成佛法的主宰主体了，真正佛法不见了，没有人看到，也没有人听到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。第五是知种种解智理啊，这个解我们看底下注解说的，为如来于诸众生种种欲乐，欲是欲望，乐是他所爱好的欢喜的，善恶不同，如舍便知，
这叫种种节制力，造物的喜欢造物，为什么喜欢？一定有因有缘，知道他的果报啊，善恶果报要算三世，三世过去无量世无量劫，未来也是无量劫，这一生在人间时间不长，几十年就过去了，天就长了啊，鬼地狱时间长啊，恶鬼道，恶鬼道的一天是人间的一个月啊，所以供养鬼神初一十五啊，是什么呢？供养他早餐，供养他晚餐，啊，他的一个月等于我们一天，寿命不会少过一千岁。你晓得鬼都寿命多长？很可怕。他的生活苦多乐少，地狱纯苦没有乐啊，地狱的一天人间多少天不一定，因为地狱很复杂，要看哪个地狱。佛经上介绍得很清楚啊，一般说起来地狱大概是好像我记得是70几万年是他们的一天，他们真的是度日如年呐！啊，这些状况，年轻时候常讲，现在年老记不得了，忘了，要去查资料去了。啊，地狱很复杂，每个地狱里面受的刑罚不一样，时间长短也不一样。啊，地狱的种类也很多。第六啊，是知种种戒之力。这个戒，我们看注子，为如来与世间众生，种种戒分不同，如舌辨之，故名知种种戒之力。戒，像我们现在的社会啊，过去称国界，现在称国界少了，该做什么行业啊，各种不同的行业，以前是你说这个从政的啊，政界啊，当兵的是军界啊，这个教书的是学界啊，这就是种种界分啊，在这个世间从事于学习或者是工作的这个种种界别，那么佛全知道啊，无论是哪一个行业，他没有不知道的。神通广大了啊，第七
知一切之处道理。啊，这个我们把它念一遍。为如来于六道有漏行所知处，有漏就是有烦恼，有起心动念，有分别之处，有贪嗔痴慢，啊，有是非人我，有这种情形，这是六道众生。涅槃无漏行所知处，这个包括小乘、大乘。啊，小乘就是四十法界里面四圣法界里头的声闻法界、缘觉法界。啊，那么向上去的是菩萨法界、佛法界。啊，这个属于无漏的。如舌辩之，这下面有个卦符，这就有漏无漏。六道：天道、人道、修罗道、恶鬼道、畜生道、地狱道。有漏行者为六道众生，由身口意所作的行业啊，业行而漏落生死，凡于涅槃。华严灭度，无漏行者为一乘，修戒定慧，修道品，道品就是三十七道品，他们超越六道轮回，不在六道里头，不漏落生死。啊，他到哪里去了？他们到四十法界。四圣法界啊，声闻缘觉小乘，菩萨佛是大乘啊，到那边去了。十种智合起来看，佛无所不知，没有一样不知道啊。那么今天社会上一般讲家啊，学音乐的音乐家，学舞蹈的舞蹈家，学科学的科学家啊，经商的商业家，都是属于这个地方所讲的支柱啊。你以后会到哪里去？你是到人道，来生到人道，还是天道，还是修罗道啊，还是超越三的三恶道了，到声闻道、菩萨道、佛道。十法界的第一个是佛道，清楚明了啊！啊，第八，知天眼无碍之理，为如来真知天眼清净，见诸众生生死死时，啊，生死时，生死端正丑陋，善恶业缘。习皆无碍，故名知天眼无碍之理。佛与化身菩萨看见了，从哪里看见？你起心动念，他看到了。我们自己还不知道，他知道。啊，我们的言语他听见了，再小声的言语，不出声的言语他都知道。啊，我们所作所为瞒不过这些人呐、啊，
不但瞒不过这些人，连天人瞒不过，连鬼神也瞒不过。鬼神跟天神有报德的五通啊，天眼通、天耳通、他心通、漏尽通啊，漏尽有的时候没有，低品位的没有啊，五通、行足通，就是变化。啊，所以我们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不是什么所事、什么所指啊。那这个话是凡人说的，啊，佛菩萨知道啊，啊，事实真相。啊。这个第八啊，知天眼无碍之理，为如来正知天眼清净，这念过了啊。见诸众生四时生时，端正丑陋，善恶业缘，皆悉无碍，故名天眼无碍之理。第九，知虚命无漏之理，为如来于种种虚命一世乃至百世千世万世，一劫乃至百千万劫，时此生彼，时彼生此，姓名饮食苦乐寿命如是变之。注重在这个变字，故名知虚命无漏之理。后面从第七、八、九、十这三种之理，才显示出神通广大了。过去、未来，啊，千万劫之前，千万劫之后，我们随意流转，谁知道？佛知道。啊，这个地方的佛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，八地以上的都知道。我们如果能接受，能相信，然后回过头来一看，每一个众生本来是佛，包括我们自己在内。为什么我们变成这样子？迷失了自信啊，自信不好懂。我们换一句话说，迷失了真心。我们用的什么心？妄心。妄心就是阿赖耶，用错了心了。用真心是佛菩萨，用妄心是十法界众生。啊，十法界里面的菩萨声闻缘觉，用妄心用的正。什么叫正？佛在经上所说的，他全学会了。他没有违反，用得真，所以看起来好像是圣人，他不是真的圣人。啊，真假是从哪里分呢？用真心的是真人，用妄心的是假的。学得再像，他不是真菩萨，不是真佛。啊，所以十法界的菩萨不是真菩萨，十法界的佛不是真佛。
啊，佛的位置叫相似即佛，很像佛，不是佛，他用阿赖耶。真佛呢？真佛不用阿赖，转八识成四智是真佛，没有转过来的不能算是真佛。这要懂啊！啊，幕后第十，知永断习气之理。啊，这是什么人呢？这是等觉菩萨。无时无明习气，断干净。断干净之后，他就生气了。他升到妙觉，就不是等觉菩萨了，妙觉佛果啊，真正证得无上菩提，因为他上面再没有了，等觉上面还有妙觉，妙觉上头没有了。你看，永断习气啊，为如来于一切惑。于习气分，永断不生，如舍辨之，故名知永断习气之理。啊，这个是慧能大师给我们讲的。第三句所说的，何其自信，本自具足。本自具足什么？华严经上说的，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得相。啊，一切众生智慧跟佛平等的，这十种智慧，佛有，众生也有。佛起作用，现前，但被障碍。我们呢，因为有障碍，什么障碍？烦恼。啊，《大乘经》上讲得很清楚。第一个烦恼是无明。啊，无始无明。什么叫无始无明？说的最简单，起心动念。叫无明，起心动念我们知不知道呢？不知道。要知道就好了，就好断了，不知道啊。啊，永远不知道。为什么？它频率太高了，一秒钟2240兆次的生命。我们怎么会知道？我们连电视一秒钟100次的生命都不知道，所以这个难断呐、啊。那怎么办呢？暂时随他去，先断下面，下面的人分别执着，分别执着我们知道。啊，首先断执着，能够一切法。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眼见色，耳闻声，鼻嗅香，舌尝味，啊，身接触意的念头，不执着，他起来了，不执着，就是阿罗汉。凡夫执着，烦恼随之就起来了，啊，喜欢他，爱他，你看烦恼起来了。不喜欢的恨他讨厌他啊，就会起这个念，这是烦恼，这个烦恼将来招果报的啊。善的这个烦恼是三善道，恶的烦恼是三恶道，果报太可怕了，不能不知道啊。啊，那么这是没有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没有执着是阿罗汉。
没有分别是菩萨，三贤菩萨啊，就是施主、施行、施回向，别叫三贤啊。如果在原教呢，那都是在设行为啊，没有到此处啊。那么再上去，三贤再上去是地，这就是无明破了，但是无明习气没断。一定到成佛，无明习气断了，断干净了，究竟果位，证得圆满的自信，自信的智慧德能圆满现前，就这么回事。啊，佛教的是什么？教我们恢复自己自信的智慧德相，不是外头，外头什么都没有，不能不知道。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